请问你需要什么服务？我操，那哪一出啊？先生气流有点颠簸，请您回到自己的座位上。回什么座位？我上厕所，快出来吧。为了您的安全，现在卫生间暂停使用。别闹了，我上厕所，我能把握得住啊！出来，出来。那不一定吧？那什么还不一定？那我正上厕所，快别闹了啊！好，那现在给您做一个飞行安全小测试。啊，行，快问。那我只谈过一个男朋友，那你谈过几个？这是飞行安全吗？两个，就两个。好了。就我知道，我闺蜜就三个。那不是问的男朋友吗？哦。哎，快不行了，行了，出来吧。现在气流有点颠簸，先生。咦，没完了。哎呀，我真憋不住了，我数三个数，赶快给我出来。哎呀，一、二。三，怎么了？就给我拿裤子去！一起鱼鳞。